穿越了，还被卖进青楼。我看谁卖谁。娘，您别求情了，进了春风楼吃香喝辣，总比在家饿死强。赵氏，大丫才16啊！你就是这么当娘的？别给脸不要脸！大丫，再啰嗦，连你一块卖了！你敢欺负我奶？哟，哼，醒了，正好，牙婆马上到。你敢打老子？老子弄死你！杀人偿命！杀人要偿命，那卖人就不偿命了。你把我卖进青楼的时候，想过偿命吗？今天这一蹦子只是利息，你再敢打我家的主意，下次我炖了你，信不信？你疯了？那可是你继父！继父，赌钱输光家底还打人的人渣，你管这叫继父？江昭昭，你个没教养的！教养？跟你们讲教养，那是对牛弹琴。我这人没别的优点，就一个，不服就干，生死看淡。奶，没事了，起来。大丫，你奶，从今天起，谁也别想欺负咱们。走，咱回家。叮，末日以物易物系统绑定成功，检测到宿主身处生存危机，系统商城已开启。当前可交易物品1根断裂发簪，兑换1包高级止血散，是否交易？交易。交易完成，积分加30。大丫，没事儿，奶，先回去。从今往后，我不忍了。谁敢动我们，我打回去。成，奶奶信你。系统有了，武力值也够用，接下来该搞钱了。这参考美米肯定是不能吃的，开局家徒四壁，装备全靠捡。昭昭，你这是要去哪儿？现在山里不太平啊！奶，我不往深山去，咱家梁缸都快能照镜子了，我得去弄点吃的。往腿上，山里草刺多。好。等着，奶。万一有兔子想不开撞我楼里，咱今晚就改善伙食。检测到可交易物品野菜1把，可兑换1积分。这破野菜也能换？那我要是把地府李大田扔进去呢？警告：活体智慧生物不可交易。行吧，连系统都嫌弃他。当前积分30，可兑换低级草药刃刃，50积分。50积分？你怎么不去抢？还真有想不开的。站住！把老子留下，我们不伤你。别人一抢我东西，我就容易手痒。动一下，我让你下半辈子只能用脸走路。说，从哪儿来的？北边青石镇旱得厉害，1斗糙米涨到120万，好多人都饿死了。这东西能吃，背阴石头后还有，想活命自己挖。再抢我的，下次就不是刀背了。好吃，这年月哪能吃上肉？
有口糊糊就不错了。奶，你这格局小了，以后咱不光天天吃肉，还要住大瓦房，睡新棉被。我去添点柴。车前草、蒲公英、野杏菜交易成功，当前积分60。兑换地级草要辨认。值，这技能以后能救命。娘，我闻见肉味了。昭昭啊，有肉吃，孝敬亲娘一口不该吗？该。你先进锅里躺好，我给你孝敬个全套。你咋这么跟娘说话？这屋里的粮和肉跟你没关系，滚！不孝道的东西，早晚要遭报应的。你放心，报应要是迷路，我亲自送他去你家。她一个小丫头能抓到兔子，明儿我就去找江大福，必须让他把肉全吐出来。当前积分10，积分还是太少，家里啥都没有，还远远不够。白天防极品，晚上防贼，古代生活还真丰富啊。刀是威胁，棍是讲理，先礼后兵，不懂理那就只剩兵。别出声！你闯我家后院，夺我家柴房，还拿刀伤我，还命令我别出声。你想做什么？补刀，趁你病要你命，免得连累我和我奶。10两金子，救我！老板，包扎还是缝合？普通包扎5两，缝合加心理安慰10两，友情价哦。少废话，止血。兑换初级缝合针线包成功，消耗8积分。衣服脱了，先清理伤口。你这冷面煞神也怕疼？有没有帮麻药？老板，认清现实吧，这就是最好的镇定剂。别抖，我以前缝过不少伤口，还有帐篷、鞋底。这是什么？蝴蝶结，增值服。我一个男人系这个像什么样子？像一个付了钱且活着的男人。追你的人会找到这儿吗？至少今晚不会。明日天亮我就走。走可以，住宿费。老板客气了，稻草免费，老鼠陪聊，祝您入住愉快。有人追来，提前吱声，我好带我奶翻墙先跑。昭昭啊，外头咋有声？没事儿，奶，柴房进了只大老鼠。大老鼠后院捡了个伤号，还赚了10两金，就是麻烦看着不小。昭昭，昨儿才进山，今儿还去啊？奶，山里又没人收门票，不去白不去。啥门票？你别往深处走，山里危险。山里最多有野兽，村里有恶亲戚，吃饱了还想啃你一口。放心，奶，我惜命着呢，天黑前回来。真进山了？赵氏说了，他昨晚吃肉了，那肉肯定没吃完。等天黑，我去摸一趟。他现在邪乎得很，李大田都被他打了。他敢打继父，还敢打亲大伯。检测到可交易物品艾草一湍，可兑换6积分，不错，比野菜值钱。野草界也有富户啊，灾荒年不能薅绝户。这饼放末世，硬的能当防身武器。末世没吃的，我都穿越了还是没吃的，不行，
得多囤点粮食。当前可交易车前草、半边铃、野葱，能吃的留下，其他别全卖了。交易成功，获得积分82。捕猎技巧，好东西啊，可惜还差18分。算了，先换5斤粗粮，2包盐，1包止血散。攒钱难，花钱快，古代也不放过穷人啊！别挣扎，跟我混，至少死的有价值。昭昭，楼里装啥呀？草，草还会动？草成精了呗。江家丫头肯定又抓到东西了。江大福占着他家2亩田，3年没给粮了吧？死丫头，吃肉也不知道孝敬大伯。今晚不去，肉就被他们吃光了。别嚷嚷，今晚就去。昭昭，这粮是哪来的？山里采草药，跟货郎换的。草药还能换粮？奶，山里宝贝多着呢，以后日子会越来越好的。你爹要是还在，瞧见你这么能干，不知多高兴。昭昭，你这是干啥？防贼。咱家都穷成这样了，还有贼惦记。以前没东西，他们都想卖我，现在有肉了，您觉得他们能忍住？要不要叫村长？没证据，说了也没用。不过，等他们来了，就有证据了。死丫头，肉肯定藏屋里了。大伯，半夜来我家是想替我看门吗？昭昭，你怎么敢打我？我可是你亲大伯。亲大伯半夜撬侄女家的门偷肉，我是怕你们不会过日子，来帮你们收着。抢劫说成慈善，你这嘴不去说书可惜了。你爹死了，我就是你家当家做主的人。我爹死后，你占我家2亩水田3年，你给过我哪一粒粮吗？你脸皮这么厚，糊城墙都能挡流民。学别人偷东西还这么灿，在末世你早死800回了。本来还没打算跟你算账，既然你这么上赶着送，那我就先去你家收点利息。狗大夫天天哭穷，家里居然这么多粮食，霸占我家3年水田的账该清了。交易成功，糙米1袋，获得50积分。交易成功，黄豆1袋，获得60积分，获得80积分，获得积分120，当前积分300。拿走拿走，别客气。交易成功150积分，交易成功，获得150积分。交易成功，获得300积分，当前积分850。一不做二不休，李大田家也顺带着搬空。狠心把我卖去青楼是吧？交易成功，粗粮半缸，白面1袋，获得40积分，当前积分1000。这簪子，我替你物归原主了。昭昭，这是你娘当年带走的那只。我拿回来了。昭昭，奶奶只剩下你了，下次别再犯险了。奶，咱家的东西，我会一样一样拿回来。当前积分1000，还得是收账来钱快。系统兑换初级捕猎技巧，兑换成功，当前积分剩余900。有了这本事，以后天天都能开大荤了。这就是暴富的感觉吗？这积分花不完，根本花不完啊，爽！大伯，省点力气，一会儿村长来了，有你说话的时候。村长爷爷，我家昨夜抓到个偷肉贼，人赃俱获，请各位来做个见证。
谁这么不要脸，偷孤儿寡母家的肉？快去看看。昭昭，一大早敲盆，出啥事儿了？是江大福。大伯偷侄女家肉，真难看。江大福，这是咋回事？村长，这死丫头绑我，她要害我呀！大伯，你先解释一下，你昨夜为何翻墙进我家造房？村长爷爷，证据都在灶房里。这是他昨夜绊倒时挂下来的，还真对上了。我是看他家夜里有动静。大伯可真会关心人，关心到把我家兔腿抱怀里。江大福，半夜翻墙偷肉，你还有啥好说的？当家的，你咋被绑在这儿呢？没天理了，侄女抱亲大伯了。大伯娘来的正好，大伯来我家偷肉的事，你知不知道？死丫头，你少血口喷人！明明是你这死丫头偷了我家的东西，我家的腊肉、鸡蛋不会平白没了。江大福家居然还有腊肉，不是说他们家也没粮吗？大伯娘，你家不是穷的连粗面都舍不得吃吗？你现在说丢了粮食、腊肉、鸡蛋，那这些东西从哪儿来的？那是我家过年攒到现在的。村长爷爷，昨夜为了盯住我大伯，我一整夜都没离开。他家丢东西，不查自家，先来咬我，是不是想借着丢东西来讹我赔钱？还是想顺势救走江大福？你胡说！我家进贼，贼就在这儿，证据齐全。你家丢东西，证据在哪儿？刘氏这边啥证据没有，就要不像他。还天天哭穷，真不是东西。我家的白面和银子也没了。又来一个说我偷东西的，咋的？这是看我好欺负，想一起来讹我啊？有证据吗？除了你，还能有谁？能。你家李大田不是赌钱吗？赌钱怎么了？你闭嘴！李大田赌钱数不少银子呢，那赵氏的银子可说不准啊。赵氏昨日还哭穷，说家里揭不开锅，需要大家接济。今天又说白面和银子丢了，这到底哪句是实话？是不是以后村子丢东西了，人人都能空口说是我江昭昭拿的？那我问你，白面和银子哪儿来的？是不是卖我去青楼收来的定钱？什么？赵氏居然卖女？赵氏卖女的事是真的？家里揭不开锅了，我那也是没法子。你不是没法子，你是坏。今日村长爷爷在这儿，我恳请您为我做主，我要断亲。村长，昭昭不欠他娘的。赵氏要卖昭昭，这娘不要也罢，我不断，我死也不断。我家粮都空了，断了我以后可怎么活呀？丧良心啊！赵氏卖女不是小事，真闹到官府，你讨不了好。签了吧，咱别闹去官府，啥都好说。赵氏李大田合谋卖女，母女情分已断。乡亲们别急，这笔账才断一半。大伯，该你了。你偷我家肉，霸占我爹的田契，也该算一算赔偿了。凭啥赔？不赔，那就送官。江大福，偷肉是你不占理，你欠二房的田契也该还了。田契是我帮二手管着的，怎么能叫霸占？管到张氏和昭昭差点饿死，你说这叫管？刘氏，去把田契取来吧。这是老二拿命换的田啊！拿好。江大福归还江昭昭田契，另赔1袋粗粮300文钱。没了田又赔钱，还让不让我们活呀？这就心疼了。你家占田2年的收成可不止300文，赔1袋粗死不了。人赃俱获，断亲赔偿，拿回田契。姑娘真是好手，一般般了，你算得很清楚。不算清楚容易吃亏，我不喜欢吃亏。奶，别哭了，东西回来了是好事。奶就是没想到这辈子还能把田契拿回来。不光田契能拿回来，银子、粮食、好日子，以后都能拿回来。奶信你。昭昭，今儿你又要进山？奶，我去山脚看看，不进深山。你这又拿刀拿矛的，真只是看看？山里的东西不讲礼貌，我当然得带点礼貌工具。兔子野鸡就够了，别碰大的。放心，奶，我不硬来，打得过就打，打不过就跑。你一个人去？哟，陆老板早啊，伤势恢复的不错啊。你还有伤呢，
别想着上山送人头。送人头？咋解释呢？就是给野兽加餐。你在家帮我看着奶，谁来闹就咳嗽2声吓走。我像看门的。确实不像，你比较像贵一点的看门郎。初级捕猎技巧已生效，兽道识别，新鲜蹄印，风向判断，当前位于侧风处。危险提示：前方有新鲜兽粪，勿走下风口。这技能还真有点东西。不是山羊，这偷吃比我大伯还专业啊！危险提示：落单成年野猪，攻击性强。正找你呢，你倒是自己送上门了。他想做什么？疯了！一个人就想去猎野猪？傻子才去硬刚，善用工具才是聪明人的手段。有意思，原来他早算好了一切。来吧，小居居。再往前一点。谢福特，爸，这次要栽了。好机会！吓死本宝宝了！拿下！耶！陆老板，躲着看戏是要收费的哦。刚刚我出手救了你，是不是得给我加钱？加钱居士，半块肉饼可以考虑一下。1块。行，不过你得帮我弄回去。你可真会使唤人。我本打算让他自己走回去，可惜现在他不配合。这人没救了。好久没吃猪肉了，馋死我了！这猪真沉。你走慢点儿，别把我猪皮磨坏了。你还嫌沉？姑奶奶，现在拉猪的是我。你这人怎么这么小气？说你2句怎么了？怎么不走了？你现在需要一个新的身份。你打算怎么解释？从现在起，你是我奶奶家的远房表哥。表哥？不然说你是我从柴房里捡来的。你路上遇匪，来江家村寻亲。那我住哪儿？暂住我家柴房，我奶担保，清清白白。你想得到周全。不周全不行啊！就赵氏那张嘴，破风箱似的，明天全村就都是闲话了。他会拿我做文章？他连亲闺女都卖，编2句脏话很难吗？明白了。记住，你现在是远房表哥，不是陆老板了。那工资呢？表哥，谈钱伤感情啊！刚认亲就想赖唱，你学坏真快。天哪，那是野猪！江昭昭拖了头野猪回来。别喊了，去请村长。江昭昭，这男人是谁？等村长来了，我一起说。咋不敢说？我看就是你的野男人吧？我怕你听不懂，浪费口水。你惹他干嘛？少说2句，村长来了。昭昭，这野猪真是你打的？我设的陷阱，陆晨帮忙拖回来的。他是我奶那边远房表封，路上遇匪来寻亲，暂时住我家柴房外间，我奶可以作证，清清白白。路过投亲，今日正好帮上了忙。以后谁要是拿这事儿嚼舌根，就是故意坏我名声。你说是表哥就是表哥，我是你亲娘，我咋不知道？赵氏，断亲书上的手印还没干呢，你再败坏我名声，我就拿卖女的事去报官。赵氏，你已经断亲，昭昭的事轮不到你乱说。村长爷爷，野猪是我舍命打的，怎么分该我说了算吧。这是自然。帮忙抬猪的人可以分点肉，其他人需要拿钱来买，比镇上便宜。我家有20文，能割一小块吗？能，谁想买就拿钱来。就按昭昭说的办，谁也不许闹。昭昭真是太厉害了，今儿能吃肉喽！我要赶紧回家拿钱，晚了肉就没了。昭昭这丫头就是厉害，
那么大的野猪都能抓到，托昭昭的福，今晚能开荤喽！一个个来帮忙抬猪的，每人都有。昭昭丫头，下回有这活还叫我。好说好说。昭昭，给我割10文的，娃馋肉馋哭了。10文的，带点陪，回去还能熬点油。味道不错。那当然，野猪肉贡献巨大。我也贡献了。你也大，你也大。是贡献巨大。奶都快忘了猪肉是啥味儿了。奶，以后咱不用馋别人家的饭，只有别人馋咱家的。香，真香。昭昭这小丫头命是真硬，硬不硬不知道，反正她家肉是真香。张氏熬了多少年苦，今儿总算喝上肉汤了。作孽呀！咋没让野猪把那臭丫头拱飞呢？闭嘴吧！你有本事也打头野猪回来。我打，我连只野鸡都打不着。那就闭嘴喝粥。这粥清的能招出我命苦啊！那死丫头有肉，也不知道送亲娘一碗。你不是跟他断亲了吗？昨儿被偷的白面哪儿来的？你啥时候藏的？你还提白面？你个死赌鬼！我看你就是藏私房！我藏你个死鬼！卖肉共计520文，还换来盐、粗布、麻绳，这么多！野猪浑身都是宝，肉能卖，油能存，骨能熬汤，皮能换钱。从前只听人说山里危险，没想到还能养活人。山里当然危险，但是危险也是饭碗。放心，我本领大着呢。奶，咱明早吃油炸饼。油炸饼，香的能把大伯馋哭。赵氏也会哭。陆老板，你学坏了。近朱者赤。你骂我？夸你。下次请直白点。对了，奶，隆重介绍一下，这是陆晨，陆老板，今天打野猪帮了大忙，暂住在我家柴棚。陆公子，还得多谢你救我家昭昭啊！没有我，江骨甲的能力也能应对。腌肉留2挂，骨头留1盆，肥膘沥油，瘦肉去镇上卖。昭昭，这肉好不容易得来的，真要卖？得卖。咱慢慢吃不成吗？奶，盐不够，天气又热，全留着，明天它们就全都长味儿了。把肉换成粮、盐、银钱，才能放得久。唉，奶听你的。系统虽然能换积分，但不能让任何人知道。野猪肉必须去镇上过个明路，以后家里多了粮盐银钱，才有说得过去的来处，不然村里那些眼睛，迟早盯出货来。现在没人，试试你们值不值钱。当前积分900，野猪下水1副可兑换积分80，野猪獠牙1对可兑换积分40，野猪鬃毛1款，野猪碎骨杂料可兑换积分20。我的老天奶，这些都能兑换？给我全部兑换。当前积分1060，发了！别人眼里不要的废料，到我这儿全是移动积分包啊！检测到宿主即将进行镇上采买。推荐技能初级采买实价，兑换所需20积分，可辅助判断货物市价、压价幅度、倒卖空间。实价，系统你多少有点看不起人啊！不过才20积分，有便宜不占王八蛋。兑换成功。这下去镇上，不怕被奸商当小羊羔薅毛了。陆表哥，伤好了就得干活啊！你什么时候成姜扒皮了？既然你叫我扒皮，那今晚肉饼就靠你自己好好干活争取喽。对了，出发之前
要不先把我这蝴蝶结解开了吧？这么可爱的蝴蝶结，解它干嘛？陆公子，路上你多照应点昭昭。我会看好的。你看着扁担就行，我不用看。扁担可不会惹事。喂，等等我啊！再换不到粮，我家孩子就撑不住了。哎，镇上粮价又涨了，这还让人怎么活呀？南边粮道断了，粮车进不来，北边也乱了。听说路上有很多人抢粮，你怕吗？怕有用吗？越乱越不能只盯着锅里那顿饭，得想明天后天还有这灾荒年逃命路上吃什么。你不像村里长大的姑娘。少废话，赶紧赶路。走吧，镇上快到了。你也不像个普通男人。今日粮价又涨了，粮食不多，嫌贵就别买。老板，野猪肉怎么收？姑娘，不瞒你说，野猪肉柴不好卖。这样，我心善，12文一斤，全收了。当前报价明显偏低，建议价瘦肉18至20文，肥肉可更高，拆卖收益高于整卖。掌柜的，你这刀挺快啊。啥意思？我肉还没上案板呢，你就先砍我一刀。哼，小姑娘，不骗你，这野猪肉真不好卖呀。这么难卖，那就不劳烦您了。等等，小姑娘，价还能再商量。真不卖了？卖，但不卖给把我当傻子的人。你怎么看出他的压价？他的眼睛可比嘴诚实多了。还有，我打小就聪明。这肉不错，能炖一锅好菜，但价高了不行。我不要高价，只要现钱和粗盐。成。这野猪肉可以做馅香，我要了。我换白面干饼，剩下的换成铜钱。你这丫头会算啊！皮子不算完整，给你80文。报价偏低，可议至120文。那我去下一家。哎，100文，算你100文。120文，少1文我拿回去垫锅盖。哪有拿猪皮垫锅盖的？你在压价，那我可就真有了。干嘛不整卖？省事儿。省事儿的人被宰，费事儿的人吃饱。你不嫌累？我嫌穷。这野猪也算死得其所了，全身价值都被你榨干了。这可是3亩旱地呀，往年能卖不少钱，如今就给2代藏粮。现在谁还缺地？大家缺的是粮。家里孩子还等着吃饭，那就赶紧按手印。灾情越来越严重了，地价在跌，粮价在涨。看出来了。再看不出来，我这脑子就该拿去喂猪了。卖地要慎重，卖出去容易，买回来难。你知道人活着最痛苦的是什么吗？是人活着，钱没了。但更痛苦的是人死了，钱没花完。人活着，地才有买回来的那天。饿死了，祖产烧给谁看？你真想卖田？我想活，带着我奶在这灾荒年里活下去。野猪肉换了盐、粮、钱，废料换了积分。肉只能香一顿，粮却能撑一路。当前积分1040，推荐功能初级保鲜阁，兑换所需300积分，空间约1间小房。1间小房？你管这叫阁？什么？我说这担子挺能装的，像间小房。你编得越来越随便了。兑换成功，当前积分74，初级保鲜阁已开启。300积分换个超大的冰箱，贵是贵了点儿，但总比明天闻臭肉强，太划算了。你刚才笑什么？
想到今晚能吃油炸饼，我就开心呀。笑得挺好看的，你很容易满足啊。错，我是会满足，会满足的人活得久。奶，我们回来了。这么多，肉卖了些，换了粗盐、干饼、白面、粗粮，还有铜钱。有盐，咱就能多腌肉了。有了粮食和钱，我心里踏实多了。上辈子是末世，囤粮种田那可是我的强项。这辈子是灾荒年，我得发挥我的优势。现在多囤点粮食，等找到没有灾荒的地方，就开始种田。藏东西很熟练吗？就现在这个世道，穷人如果不学会藏，早被亲戚和贼分完了。亲戚排在贼前面。你是对我家亲戚有什么误解？你忘了江大福前天来偷肉的事儿了？昭昭，陆公子，快趁热吃。陆表哥，今日挑担辛苦，赏你半个。不是2块肉丁。陆老板，今天物价都涨疯了，你不知道吗？你砍价的本事用在我身上了，这叫学是学用。好香啊！又是粮又是盐，还烙饼，这死丫头到底换了多少好东西？大伯娘，脖子伸那么长，不怕夜里落枕啊？谁看了？我就路过。你家路挺宽，都路过到我墙根下了。昭昭，这刘氏怕是又有坏心思了。你拿田契做啥？奶，这几张纸很快会成祸根。可这是你爹留下的田啊！我知道，这田契咱好不容易才拿回来的。拿回来是为了自己做主，不是等别人来抢。今日镇上有人卖3亩旱地，只换2袋粗粮。这么低？粮价在涨，地价在跌，再拖几日，咱手里的田只会更难出手。早日变现才是明智之举。可没了田，往后咋办啊？奶，只有人活着，才有往后。田不能背着逃荒，但是可以背着粮食、盐、钱去逃荒。明日我去找村长，先问问卖田换粮的事。你比奶看得远，奶听你的。奶，咱这不是败家，咱是在拿死物换活路。昭昭，你真要卖你家那几亩田？真卖。张婶子，你也同意？昭昭说的对，如今命比田要紧。话是这么说，可田是咱的根呐，不到万不得已，可千万不能动啊！村长爷爷，现在就是万不得已的时候了。昨日镇上3亩旱地，只换得2袋粗粮，再拖下去，地契就是一张好看的废纸。如果我再等下去，粮价还要再涨，吃不饱饭的亲戚也要上门抢。我不如直接卖了，自己换活路。你这孩子比不少大人看得都明白。饿过的人眼睛容易亮一点。行，我给你做见证。只是现在买主不好找，价钱未必好看呢。只要公道，价格我认。哎呦，我说什么来着？二房果然守不住老姜家的田啊！这才几天啊，就要卖田了。昭昭啊，这是遇到什么难处了？娘，昭昭，你们咋能卖田呢？大伯一家消息挺灵通啊。这可不是小事儿。现在村里谁不知道你江昭昭刚得田就要卖？昭昭，不是大伯说你啊，女人家到底是守不住田的。这话是从哪本不要脸的书上抄的？你咋跟长辈说话呢？长辈？我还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长辈。半夜偷肉时，也没见他把自己当长辈。昭昭，这样吧，你把田卖给大伯，
这田就还是江家的，你爹在地下也能安心呐。奶，别听他念歪经。我爹留下田是为了让我和奶活，不是为了让大房霸占3年，害我们差点饿死，然后再拿孝道压我们。你这丫头咋这么不识好歹？大伯急着来，不就是想趁火打劫？啥叫打劫？我们是怕你们被外人骗了。这样吧，我愿出2000银子，你把田给我，我给你写个欠条，以后这田就跟你们不相干了。就2000？当前报价严重过低，远低于灾荒折价后的合理范围。2000银子，灾荒年田不好卖，2000不少了。那确实不少。买你这张厚脸皮，够贵了。江昭昭，你几亩田2000银子，还要打欠条？大伯，你这是空手套白狼啊！江大福，这价确实太低了。村长，这荒年粮食贵，地贱，这我知道。但今日这田，我宁愿卖给外人，也不会2年贱卖给大房。死丫头，你敢！这是江家的田。买主来了。青石镇小酒楼掌柜，昨日收过你的野猪肉。江姑娘，昨日那肉不错，今日听说你要卖田，我正好想收几亩进村水田。一个镇上的酒楼掌柜，他买田干啥？灾荒年，酒楼也怕断粮啊，手里有点田，总比只等粮商乱开价强。陆表哥干得漂亮。昨日他占了你肉的便宜，今日来还点人情。没有告知就来，江姑娘莫怪。不怪，价钱到位就行。田的位置、水源、亩数可都属实？属实，靠近水渠，往年收场都不差。你们也都知道，如今灾荒，地价确实跌了，但这几亩田位置好，水渠也近。按今日价，我愿出6两8钱。6两8钱，报价偏高，合理。江大福已出现强烈争夺意图。大伯不是说这是江家的田吗？真有人出价了，你又不想要了？我不是不想要，是外人凭啥买咱江家的田？凭别人出钱啊，价高者得。大伯要是舍不得，也可以出钱。你疯了，那可是6两8钱啊！大伯娘刚才不是也说这是江家的田吗？现在给你们机会守祖产，你们怎么还嫌贵？若江家同宗愿意买，我周某也不好强夺祖产，只是价钱不能低于我这个数。6两8钱，我买。当家的，咱哪儿来的那么多钱啊？大伯，空口白牙不算买，现银良言，今日都得交清。我是你亲大伯，还能赖你不成？亲大伯半夜偷肉都能干出来，赖账算什么新鲜事儿？昭昭说的对，买卖是买卖，亲戚是亲戚，今日交清，今日血气。江老哥若拿不出，我这边6两8钱仍作数。我出7两2钱。7两2，你要把家底掏空啊，还让不让人活啊？闭嘴！田到手以后赚的钱还是咱家的。江大福竞价成功，当前田地变现价值高于灾荒行情，建议成交。行，7两2钱，3两现银，剩下3两2钱折成糙米、粗面、豆子、盐。今日傍晚前送到我家。你还挑上了？不挑也行，那我卖给小酒楼掌柜。我这边随时能签。送，傍晚前送。江家2房田地昨价7两2钱，买主江大福当场交付3两现银，余下4两2钱折成糙米、粗面、豆子、盐，于当日傍晚送到江家。从此2房田地归大房所有，日后灾荒、减收、官府催粮，皆由大房自行承担。村长，后面这句也要写？当然要写。田都归你了，好处你也拿了，总不能让我给你擦屁股吧？田契过手，风险自当，这是规矩。当家的，7两2啊，咱家哪有这么多？回家拿。前天刚北到，家里剩下的银子、粮盐、醋布全拿出去，咱喝西北风啊！大伯娘刚才不是说手筹祖产要紧吗？
这可是我攒了半辈子的家底儿啊！你们霸占我家田时，那也是我乃攒了半辈子的苦。3两现银在这儿。树木队，契书成了。今日傍晚前，大房需按契送粮盐到江家，若缺金少两，3两现银不退，田契还归二房所有。昭昭，你今日卖了祖产，以后别后悔。大伯，是你才该记住这句话。既然成交，周某就先告辞了。江老哥，恭喜啊，买到好田了。田没了，田换成银钱和粮盐，很快就到了。可那田落到你大伯手里了。奶，你心疼他？奶不是心疼他，乃是心疼你爹留下的田。奶，那田放在咱手里，会引来大伯抢、赵氏闹、刘明丁、官差催，咱守不住也带不走。可卖给他，奶心里堵啊。奶，堵不了多久的。井水快见底了，粮价还会涨，这世道会更乱。大伯现在用7两2买田，是觉得占了便宜，等真乱起来，他就知道，田不能吃，不能背，也不能护命。你是故意的？他想用2钱占咱们的田，我就让他用7两2买回去。奶，咱不是败家。咱是拿死物换活路，顺手让该遭报应的人先疼一回。乃听你的。他不只是胆子大，心也狠得清醒。糙米4袋，粗面3袋，豆子2袋，盐2包，这是割我的肉啊！闭嘴！田到手了，以后还能挣回来。我也得有命等以后啊！江大福咋往昭昭家送粮呢？听说江大福把2房的田买了，买田还送粮，这花了大价钱啊！看什么看？我买自家田，天经地义。搬进院里，一袋袋清点。你还真让我们搬进去？契书上写了，送至江家，送到门口不算数。糙米还算干净，粗面也没受潮，豆子没虫，盐也没掺沙。不是，你还真查呀？大伯娘这么心疼，我当然得查仔细喽。还差1捆粗布，1小坛酱。契书里没写酱。写了。写了，粗布1捆，小酱1坛，折价在内。连酱都要啊！契书写什么我要什么，舍不得可以不买田。去拿。行，账清了。田到我手里了，以后你别哭着求我。大伯放心，哭的不会是我。我的粮啊，我的银子啊！昭昭，这些都是我们的啦。奶，今晚你可以安心睡一觉了。江大夫很快会后悔。不是很快，是马上。败家玩意儿，几亩田就换这些东西，迟早坐吃山空。赵氏，脖子再伸长点就成鹅了。死丫头，你居然把你爹的田卖给你大伯了！你要是真觉得他占便宜，也可以去恭喜他。花7两2买了几亩快喝不上水的田，这么大的喜事，确实该放鞭炮。啥？7两2！天哪，江大福疯了吧？井水都快见底了，田还能种啥？要是再乱下去，人都要逃荒了，田还能背走不成？江大福这回怕是真栽了。我的粮啊，我的银子啊！江大福，你个败家玩意儿！
活下去的人才有资格说以后。你这一下够狠。是江大福他先想吃人，就别怪我硌掉他的牙。陆晨给的10两金子，5两碎银，麦田3两现银，野猪剩下200文铜板，糙米4袋，粗面3袋，豆子2袋，盐2包，粗布1捆，小酱1坛，大部分收入系统空间保存，营面只留少量粮食。当前积分740，保鲜存放肉干、猪油、油渣、盐等。当前可兑换止泻药、驱虫粉、粮食防潮包，都是逃荒路上需要的，兑换成功。粮多是活路，也是祸根，得藏着点儿。昨天江大福送来的粮食，全村估计都看见了。赵氏、李大田盯着，江大福没吃的了，肯定会打歪主意。灾荒加重，村里也迟早乱。继续留下，只会被亲戚和流民一层层扒皮。难走，备车、备水、备药、分装粮，提前走才有活路。昭昭，你这是做啥？奶，咱们得准备走了。走？去哪儿？往南逃。离开青山村？可这是咱家，你爹、你爷，祖祖辈辈都在这儿。奶，人活着才叫家，人没了就是一堵破墙。可这路上多危险啊！奶老了，腿脚不利索，只怕是会拖累你呀。奶，你从来不是拖累，我卖田就是为了带你活下去。奶，你是我最重要、最想保护的人。再说了，我还没带奶住上大网棚呢。昭昭，粮价疯涨，路上流民越来越多，村里人都知道咱家有粮，赵氏和大伯一家不会死心。现在他们只是眼红，真饿极了，院墙再高也挡不住人心。南边还有水路和粮路，趁早走，路上还有活路。等所有人反应过来，路就堵死了。奶听你的。我这2日先准备车水药，动作会小点，不让人看出咱要走。奶能做点啥？奶，这布料给咱俩缝几件耐磨好看的新衣裳吧。奶，再把鞋底多纳2层。这个奶会。陆晨，你伤好的差不多了吧？有劳江姑娘细心照顾，陆某已经好的差不多了。那就好。青山村现在不安全，我和我奶准备往南逃了。你若有去处，咱们趁早分开吧。你们要往南？没错。你知道哪条路能避开流民？哪里取水？官道何时最堵？带上老人1天能走多远？你问这么细，是想显得你很有用？我本来就很有用。你有粮食，有柴刀，也有胆识，但逃荒不是光靠胆子大。所以，我正好也要去南方。这么巧？不是巧，是顺路。你去南方做什么？具体不能说，但我有必须去的理由。我不管你要去哪儿，但我不养闲人，也不养来路不明的人。你若有麻烦，我和我奶承担不起。我会处理，绝不牵连你们。空口白牙，谁信？你赶路还要照顾奶奶，怕是难以兼顾。我可以守夜、探路、搬粮、防贼。说的好听，你要是真引来麻烦呢？我自己解决。若解决不了，这个先压你这儿，若我失信，它归你。这玉佩看着不便宜啊。所以我会回来赎。你不肯说身份，现在不能说，等合适的时机我会告诉你。行，
那本姑娘也不能白白收养你，跟我来。你要写什么？劳动合同。什么东西？就是雇佣契，你可以这么理解：甲方江昭昭，乙方陆晨。甲方乙方是什么意思？我甲方管饭的，你乙方干活的。为什么你是甲方？因为粮在我手里啊。试用期7日，乙方负责守夜、探路、搬粮、防贼、保护张氏。听着还算正常，我的工钱怎么算？薪酬待遇，包吃包住，表现好按贡献度发肉。只有肉？你不懂行情，荒年里发肉已经算高端福利了。违约责任，中途跑路，押金没收，引来麻烦自行解决。精神损失费是甲方心情扣除。精神损失费又是什么？你让我不开心的赔偿啊！你开不开心，这怎么判定？看我心情呀。你这不像雇人，更像是抓壮丁。也不能这么说，毕竟这灾荒年的，你现在上哪儿能找到我这么有良心的老板？我现在反悔还来得及吗？来得及，违约金3倍。江昭昭，你以前是不是干过黑店？黑店哪有我正规？我还给你写契呢。这是咋了？奶，陆晨暂时打算跟咱们一起走，他给咱护送，我管他吃住。陆公子也往南？顺路。路上多个人照应也好。赶紧按手印，按了手印你就是我的人了。这不像雇佣契。那像什么？我的卖身契。你这么理解也不错哦。他脑袋里怎么有这么多新奇的想法？他到底还有多少惊喜等着我？从现在起，你就是我的首席保镖了。走，咱去院子里规划规划。说正事，你既然往南走，路线总知道点吧？不能走最热闹的官道，流民多，容易抢粮。但也不能全走山路。张奶奶年纪大，扛不住。是奶拖累你们了。奶，你只要负责坐车，其他交给我。最好半走小路，半截村道。第一段先到青石镇外，不进镇中心。这里人多，容易乱。对，第二段绕过大驿道，走西南小路。水源呢？这里有旧井，这里有溪沟，但旱了多久不好说，要提前备水。晚上不能随便住破庙。破庙不是能挡风吗？破庙最容易聚流民，也容易有抢粮的人。人多的地方不一定安全。粮不能整袋袋，要分装，外面做旧，看着越穷越安全。要不要准备个车？必须要，独轮车也行，若有驴车更稳当些。昭昭，你快试试看，看奶的手艺有没有退步。太好了，不愧是我江昭昭的奶奶，这衣服吊打镇上橙汁铺。就属你嘴甜，咱家昭正值18芳华，穿啥都好看。陆公子，我看昭昭给布料还有很多，就给你也做了一件，陆公子可别嫌弃啊。怎么会呢？不算白给哦，这衣服就当是你提前预支的工签。粮又涨了，镇上米铺又涨价了。2日。2日后，天不亮就走。咱村谁家有驴车了？
那是江昭昭他表哥，江昭昭买驴车了。这年月人都养不起，他还养驴？女人家能管什么钱？迟早败光。你当家做主，也没见你吃肉买车啊！你不生气吗？不生气，不生气。人生就像一场戏，别人生气我不气，我若气死谁如意？这水咋浑成这样？井水又低了，今年收成可咋办啊？我先来的，家昨天打过了，今天就该我了。作孽啊！水都没了，你们还抢！井水见底，人也撑不了几日。外面有人来了。县里催粮，每户按人头补交。一家几口人？粮呢？刚断亲卖了田，就剩这点糠皮。听说昨天有粮车进你家，卖田的粮大半抵债，官爷不信可以进屋看。穷成这样还养驴？驴是借来拉水的，不拉水我奶奶喝泥吗？真是晦气，又特么是一个穷光蛋。这不是正常征粮，今天是探路，明天就可能直接上门抢粮。不能等了。井水见底，官差又催粮，咱不能坐以待毙。村长，你是说逃？逃啥逃？房子田地都在这儿。可不逃，孩子吃啥喝啥，路上就饿不着了。外头流民更多，指不定就死外头了。谁爱走谁走，反正我不走。对，我就不走。趁现在还能走，等乱兵进村，你们连锅都未必背得出去。江昭昭，你别在这危言耸听，你个女孩子家的懂个屁！哼，信不信随你。奶，情况紧急，来不及等2日后再走了，咱得现在跟着村长爷爷一起逃了。村外有火光。那方向是槐树村。真烧起来了！他们真的来了！不能再等了！各家收拾，一炷香时间村口集合。拉车的拉车，能带粮的带粮，别贪东西，快！兵祸进村了。这条逃荒路终于开始了。